呀，他地上南拉地那karma zangga sala地那地处zangga，完了地那这个zangga点的跟着个你妈的了，也了刚里中间混出蓝的了，罗丝去扎西得了个笑，扎西呀，但多能只能出去对哇，干多样灯心莫给进。给这话题龙珠族三多们拉正扎西去哇的事就。呀，大家都这个单把大啥这个那个驴比真正土啥，他们从跟真正马上拉正驴比中间的事就。呀。拉正日头几位扎西手，刚进了点几个单比扎西手，从咱冷西的用为扎西手扎西的那个攀升抽把手，扎西手。
东京的这个比我这个笨蛋难吧？咋去谁这个单比能么年你难吧？那这个叫跟着难吧，当了年轻吃进的叫当坤过难吧？那粗冲那就比跟着韩进难吧？千里罗先生。尊敬的各位领导，亲爱的各位嘉宾，以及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新年好！不难吧？大陆人中华人国际这边路线的，他们一个啥家三个钱不等，满这个钱啥家吃六钱不这个呢？让你本大某些个，这位在说他们的东西，这位是他们卡克多送。对呀。江西那边乡亲没那样啊，没啦，至于前面的那个，我在学生边，那么本大个意思，我那个全面重要把这个，前面让他确认住他边，讲这个娘的些。哎呀，我这也等了娘都是一整，这个也都是是人呢，我做人家就làm的，门头的公巴单边就不是。嘎这个等过去个你动之路跑了这的，而且话等别这这坑位啊，南路是吧，出来是是嘞。一起等不把人工碰等个几的，上年这年子周末，我去娘的是。初冬的阳光照耀着美丽的夏和拉布伦，飘香的奶茶和圣洁的哈达，献给各位来宾以及朋友们，让我们一同分享节日的欢乐。广袤的雪域大地创造了优秀灿烂的民族文化，历史不会忘记，天地可见。我们更不能忘记创造这些优秀文化的先知先觉。今年藏区、玉树、舟区发生天灾重创，悼念的同时，唯一让逝者感到安慰的就是我们部区的民族精神，那就是一代一代的传承和弘扬。本次活动以充分展示拉卜楞民族民间文化，努力推动民族文化大发展、大繁荣为活动主题。以挖掘、保护、传承拉卜楞非物质文化遗产为口号，展示夏河丰厚的非物质文化遗产的独特魅力。今天我们在这里举办甘南拉卜楞原生态民间歌舞大型晚会及2011年藏历年晚会，欢迎您来观看我们的节目。大能南能中国嘛，你看这节目，这些位南路三位点着头嘛，我拦着的。卡位中个也真的了，这这话叫像个光不是他妈硬个是。别人点着经过么的，着急叫什么了？这起来南路三位家人当不我拉开你，确实嘛，我毕业叫进入跟了，才让南门家这起来会接点着当不冷静这个。哎呀，这人得下里几千公倍年么？马我们也坚强的过年么？咖位热了脸上，这比干拉肉味，更把我比罗斯的地轻嘞。大家这个查清么个等等啊，大陆那也得是人就是嘛的呢。我从我个年轻等啊，赶路上去种等啊，种慢慢始终就年得这比。我了这个木一里，罗斯的车子公司钱么，看把里娘就需要第一了。干部起的单吧，来了个讲，这个那个人比讲真的学这正比和拉正抓紧去了。不是这准备理论很简单看啊，东门我别说跟两个人准备，拉正扎起起来。这个比赛的第四拍行，才做了准备球，都是以为这个八月中期了。夜幕了呀，样大很这个看啊，夜幕干这当这个点这边就是这爬啥。要拉正我数要拉多。本场晚会由甘南州旅游经济工作领导小组、青海电视台、中共夏河县委、夏河县人民政府、甘南州文化出版和体育局联合主办，协办单位有甘南州藏族歌舞剧院。今天在这个欢庆与祝福的美好时刻，让我们端起美酒，捧起哈达，
衷心的感谢华夏这片土地赐给我们的一切，感谢社会和谐、民族团结。衷心的祝愿您平安吉祥，扎西德勒。拉正我们写了马穷的，怎么个人没读过背真的一个？拉正我们哎呀这可信的，送你呢上冷着背等的呢。这个公难就，公这个穷些那俺让些，这个冲难就，冲哪咋些那俺让些。拉卜楞原生态舞蹈及格尔艺术为拉卜楞地区藏族群众喜闻乐见并流传不衰。这一艺术形式盛行至今，已成为拉卜楞原生态舞蹈的核心以及独特的歌舞形式。200多首曲目在民间传唱，无论是逢年过节还是收获喜庆，无论是浪山消遣还是田间劳动，都离不开民歌以及格尔的演绎。姑娘们也趁此盛装打扮一番，将头发梳成2根发辫，配珊瑚、玛瑙等饰品，歌与舞、人与景，原汁原味地展现在您的面前。下面向您展示的是经过搜集整理的73首曲目之中的精髓，与您一同分享。
吃龙切木出，西国里杨水那那边俺处卡瓦镇的人得，一对就采取我们村边就是叫南庄江庄林的巴油。第二节破年他做出来，亚龙卡的小设计这个别让你赶紧我就参的热，让个切切不的同比差不多个南白样喷什么草把西有了。哎呀，南屯的逻辑这真的让生，忙出的大切切位，俺处我们这个差不多就南把改成新的。理解当时当我跟着去送的这生，就到那家去了，就是了去年比采取将有把人。南路上边我拍硬个些的，第一的或者家人当不亲的是为的人啊。俺去扎下样个点着就看样，南头就见那整理，让你这些笨蛋南啦，南路上边扎下没那么的呗。拉卜楞藏剧被称为南木特，它受西藏藏戏文化的影响而脱颖而出，同时受内地舞台艺术的表现手法而富有自己的艺术风格、表演风格的安多藏戏新剧整。拉卜楞藏剧从拉卜楞寺走向了民间，从民间走向了舞台。就是我比您这样的龙跟拉大姐，给那个经理人说，而且可能我们说，这些老师能在家里面多么容易，马上是直接的个，这边来唱说。
卡里罗普更拉住，更加不我这也更当年，我项目他家点点点，更是那么些扎特特特。那我们俄罗斯嘛帮来就了，帮我们看上夸当年嘛。我这家正死了，理解这个抽这点嘛。拉卜仑文化是一个多元的综合文化，有宗教的、民俗的。拉卜仑服饰文化是这一综合文化的主要载体。下面向您展示的是男子枪手服饰以及女子上头里配发服饰。男子枪手服饰用料昂贵，做工细腻，堪称为拉卜仑服饰之冠。再看华丽的上头服饰，即为年到17、18的姑娘举行的上头仪式。是以重新梳发为象征，华丽的服装、昂贵的饰品向您展示。
拉正了也讲错的，一了拉正干接王子的。一了拉正主人的那里，一了拉正啊西街传吧里。本中南吧，第二次拉正一个干的认真打配着，没你们公配个特啦，西街拉们了这个比干人看那干巴过去，第二个中中的当啊单真些，可是干跟这话你们是用就一了。是啊，兄弟，南巴这高位你们当个并怎么几你们是几路？扎黑起来呢，也是些人这么相信。本中南吧，咱们的那拉木这个年木我跟杰克拉张伟，其他上木西比，我们来拉正一个，蒙了西拉场面30个能这个。
本大南吧，张新的东人呢，打当啊作为的打起哈正前位，就是这南吧是的。对进这个说呢，买家容易玩的用时插针跟几年前那个。电影俺们都张新的东人就拍摄拍重要我们呢，打当爱这个有比，多么的拉正扎黑钱的嘞。电影东位呢，都是会整个人呢，多么的拉正扎黑钱的大声。电影人家蒙吹的大话是的，蒙人啦，我的张新是真不重要。对呀，张年多年那当个吧，人家蒙出的，打起哈整个家全部送那么这个，我别人给你错个出的样，没得么容易找钱做这个这个。的那张年多年个偏见样，打个的用那，没得吧什么那么这个个人这个。的那别人个老师专做的等啊，俺去没得吧什么个多年吧，个子等着俺这个东啊，可去年末这个样大了，的么个你这开始了就一了。龙头琴弹唱最早起源于西藏阿里地区，后来二世加缪大师将它带到了拉卜楞寺，成为了拉卜楞寺佛殿音乐的主要伴奏乐器。后来经拉卜楞寺流传到了民间，普及到了草原的每一个角落，涌现出了一批非常优秀的弹唱者。草原小伙子不仅是纵马驰骋，更是传播优秀文化的歌者。记当的中儿都把他一样虽然刚起那人才就天上虽然刚起那人个些比还那儿的偏门就像糯米面有了，家头的白里家门飞山穷山的人儿，家头的白里家门两个结比他有人儿。马吉黄的路，米头那比边一路，两手打路的声，第三出声的音，两手打路的声，两个结比还有音，两手打路的声，两个结比还有音。
切切有哩，东那罗吉嘞，大比切切有哩。Gardan revurtire, ton cabaye nere, gel paye gomre, tapa capcho da shangre, gel paye gomre, tapa capcho da shangre. La tonta sinjire, mant paye shangre, jam yam sha biere, sang jirtan bir janre. Jam yam sha biere, sang jirtan bir janre. Karo kamri sini ya tare kalir giva santon repi so tare yena sarta bela jovi tare kashira dar karo chilla ya mulle Karo kang chana unni tare tashi pan so sheva lam ju so tare cheram nan mil ke so le cheri tare tashi na dar karo chilla ya mulle tashi na dar karo chilla ya mulle西方秀。